友发了自家猫半夜睡觉打呼噜的视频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真是巧了，我家猫咪打呼的声音也很大。这时又有个网友说，我家的猫咪睡觉也打呼，不过声音好像和你们的都不一样。紧接着另一位网友回复道，原来家子猫就连打呼也是家子的声音。随后一位男网友说，猫咪睡觉不只会打呼噜，它还会吧唧嘴呢。接着一位路过的网友说，你们再来看看我家猫咪睡觉口水能流多长。紧接着一位女网友评论说，一看它就是梦到好吃的了，你们再帮我看看这只猫咪是不是成精了。那些不太聪明的猫咪，来看看哪个最搞笑。第一个橘猫，蠢萌的橘猫以为电风扇是好吃的，就张开大嘴想要咬下来一块，但是试了几次却怎么也咬不到。好奇的它太想知道这个能吹出凉风的东西是什么味道，随后就伸出舌头舔了起来。好家伙，你不觉得舌头麻麻的吗？第二个深宫猫，小猫咪看到铲屎官的发夹就研究了起来，看它戒备的姿势，仿佛把发夹当成了敌人。我的妈，直接飞起来了，逗得石矶娘娘都笑起来了。第三个黑猫警长，小黑想跳到鞋架上，却不小心卡在了柜子和鞋架的中间。铲屎官看到后，却丝毫没有去帮一下的意思。没办法，小黑只能靠自己了。他刚比划了2下，却没想到柜子突然倒了。第四个奶牛猫，刚吃完饭的奶牛猫感觉有点塞牙，就在绳子上磨了起来，但没想到绳子这么不结实，突然断成了2截。第5个三花猫，三花看到鱼缸里的小鱼，馋虫都上来了，于是他便伸出手想把小鱼捞上来，但是一只手怎么也够不到，没办法的他只能2只手一起下去捞，没想到2只手一下去就控制不住游了起来，最后鱼没抓到，还变成了落汤猫。那些猫咪做噩梦的反应，来看看哪只的动作更夸张。第一个橘猫，熟睡中的橘猫4只突然快速的奔跑了起来，不知道梦里是不是在追老鼠，不过看它惊慌的样子，也有可能是在被一只凶恶的狗子追。哎，祝你好运吧。第二个银渐层，午睡中的小银突然奔跑了起来，就是不知道追它的和上一只的橘猫是不是同一只狗子。还好旁边的铲屎官看情况不对，一巴掌结束了小银的梦，没想到巴掌还有这个功能。第三个梨花猫，好家伙，你这做的不是噩梦吧？动作怎么这么猥琐？是梦到什么美梦了？一抽一抽的舌头都吐出来了，真是心疼你旁边的猫咪3秒钟。第四个英短乳白，萌萌的乳白梦里梦到了被太奶追赶，看他的样子好像在踩单车逃命，动作越来越快，明显是超速了。好家伙，这下肯定是出车祸了。第5个三花猫，猫咪在梦里梦到了自己变成了狗子，连叫声都变了，不知道梦里的自己是一只好狗狗，还是会欺负猫咪的坏狗狗。第6个大橘，刚睡醒的大橘直接委屈的哭了起来，铲屎官看到后也心疼的安抚了起来，没想到大橘直接把铲屎官的手扒拉到了一边，看样子肯定是梦到自己被铲屎官欺负了。第7个小奶猫，没想到这么小的猫咪也会做噩梦，好在猫妈妈就在旁边，看到小猫后立马心疼的搂入怀里安抚了起来。果然不分物种，最伟大的依旧是母爱。第8个白猫，睡眠中的白猫直接一个弹跳起步，好家伙，这下不怕做噩梦了，直接晕过去了。那些成精了的猫咪，来看看哪个最像人。第1只铲屎官端着杯子想喝水，猫咪在旁边看到直接按下了开关，离谱的是水快接满的时候，猫咪竟然还能精准的松开阀门，就连网友都评论说，快送孩子去上学吧，别在家给耽误了呀。第2只猫咪每次看到铲屎官都坐在沙发扶手上，于是它也有样学样，插着腿就骑在了沙发上，看着铲屎官仿佛在说，你看我学的像不。第3只猫猫学长保佑我期末期中都不挂科。哎呦我的妈，你这愿望太沉重了呀，猫咪的9条命都承受不了你的因果呀。第4只猫咪在地上看到了支烟，双手一勾就送到了它的嘴巴里，接着它就用清澈的眼神望着铲屎官，估计想说快递个火呀，真是没有一点眼力劲。第5只猫咪刚吃过午饭，于是就跑到了桌子底下，双手一揣就打起了盹。有一说一，你这个姿势真像大学生上课的样子呀。话说你这孩子不会真上过大学吧？第6只听到这么奇怪的要求，大橘还愣了一下，紧接着上去就给了小孩哥2巴掌。猫猫表示真是第一次听到这么贱的要求啊。